新手啊，建议就是两腿尽量打直，不要去弯，看到吧？屈髋，看到吧？直腿，屈髋直腿。你要进行什么？哎，来个屈髋，来个弯腿。摆是第一个阶段，第二个阶段是余发力，第三个阶段是怎么去做连续性的一个摆动。来，对，来走，对，来，对，不要急，摆好，对，摆好，对，来走，滑下。